雷蒙恩。本没有像是过去上个赛季呈现这么好的内容，直接来砍三分了。歪，哦，雷蒙跳的是很高啊，但是没有抓到这个篮板球，是把节奏给放慢了。在半场的一个阵地战上做一个阿里乌，结果没有自己的队友，然后前面快攻的机会，陈文宏上篮得分。十分钟左右的时间，工程师现在只拿六分的分数。这时候炸弹交给雷蒙恩，要来出手了。塞瑟夫，哇，结果没给之后，在底线，奥利佛又是短，雷蒙恩捡到球，放进两分。米勒。哇，从两个人中间夹出去差一点，但又想到了要站上罚球线。对，因为现在工程师的防守是放上 Mix 跟霍利菲，刚不错啊。还有一个假动作，雷蒙恩放进两分。今天他的上场时间也并不多、哦。前面快攻又是塞瑟夫给到底线，换雷蒙恩回头没进。前面快攻又是曾博宇要做一个阿里乌给高国豪，提前的出手没有进，球被拨出了界外，还找人传球，肖顺义第一拍没有接好。哦，还是圆方球，但进攻时间剩下0.1秒，零点一秒应该也只能阿里乌了，在规则上面是不太可能正常的出手。这边就直接不发了。球差点掉了，真的掉了。哦，但是应该在界外拿到球，所以球权还是要还给工程师。最后交给克拉拉开来一对一单打，雷蒙的防守守住了。拉衣服了。雷蒙这一次的防守，对，就在裁判眼前哦。慢动作，等一下来看一下，在一个 pick and roll 掩护的同时，要沉底下去的时候拉着衣服啊，哦呦，我觉得这个吹 U 没有问题哦。所以这样落后，现在73-68落后的战神，雪上加霜，但也还 OK， 就是。时间上面来讲是还有机会追回来的，但现在是两罚，还要让时间以小打大，这边一定要投三分的时间花了蛮多的。曹勋章的出手没进，过来剩下2秒钟，来不及了，还有1秒的时间。